有地位，讲台语，黑爸爸，来欢迎第一组的来宾，咱的飞队。雷队，来讲台语上水气，达达弟弟，欢迎上镜无得比。好啦，无得比啦，第二组的来宾，咱的组队。 100万，组队啦！好啦，100万来啦，来啦！来哟！好，欢迎来第三队的咱的机队。欢迎。副手牌，系中击，轻轻松松报击。哦，大家拢轻轻松松就拿摕到奖金啦哦！来第四队鱼队。一队。 1、2、3，神奇一好，大家好，我是美秀。大家好，我是阿雄。是咱即马4个家庭，就是咧，咱要来参加咱的复赛。复赛啦是。哦哟啊，拄则我想要问一下吼，咱都是咧讲啥话？什么神鱼？神鱼一米啊，嘿哦啊，第二句咧，就只有神鱼都无啊对。不啊？哦，经经啊，关神鱼意面是什么代志？为什么叫神鱼来吗？就是有啊。就是想要食。加一只神鱼意面，啊，加鱼有海音嘛，哎，哦，鱼嘛，一米，鱼噶，哦，鱼啦，神鱼意米鱼加面啦。鱼安尼。哇，安尼就不清楚啊。少年啊啦，少年啊。是，无唔对。好来，咱第一组，系啊，嘿，应该是有摕到奖金吗？应该有哦哦，。在堂下徛在遮嘛，来问一下毋过嘛是有人有爱心，毋过咱来问一下吼好好好。来，咱的队长，就我见面啦，是嘿嘿，好，咱好啊，甲介绍一下，好，因拢是我爬山的朋友。是，第一个是多比哥，是。啊，过来是鸡块哥，大家好，是你好你好。啊，这是 IKEA。 哦，阮过伊个伊去阿伊的台语就好，嘿，对啊当初台北人台语就好。对，是无毋对，无毋对，顶抓有摕到奖金无？有或者， 3万2。哇，好，欢迎你呢，好，来第二队的哦，咱的组队阮队长，嗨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嘉文。这是甲顶个共款的朋友啦，就是我艺界的朋友，这是阮的音乐演唱会制作人这个瓜老师，对瓜对老师大家好。 DJ，哥，是无啥想要上节目的老师呢？建和哥就喊你请来。喊你哦，哎是你甲请来啊。对对对对对，是啊，个咱的小还经军。纪人啊嘿嘿嘿，厉害。哦，顶在奖金偌济？ ，28000，哇！哎，嘛是真好呢。是袂歹啦吼嘛。袂歹，哎是100万愈来愈近啊。嗯因为咱后转若个见面，那就是摕100万的机会啊。 OK OK，好，欢迎你。二，来，我咱第三哦，咱机队的队长是啥人？哎，是我啊，黄吉，吉是黄吉，转去了后，你有感觉这部好有好佚佗无？有好佚佗，好耍，搁当学台语啊，真正袂歹。啊，你会去想无？想讲，哎，我乃顶转乃讲这啊？对啊，那顶阵那讲这，结果4队内底只有咱顶届稳无摕到奖金。因为细条的阮无想要摕，阮要摕100万。大条的，大条的，大条的不要紧，咱虽然是咱摕到一粒爱心，咱嘛是爱介绍咱的成员啦，对对对好不好是是？是来甲介绍者，哎，今仔日出来是阮某，水某来啊，对，啊亮个亮亮亮。啊个我两个朋友。哎，啊，毋过这个顶届本来想要甲伊踢掉啦，但是我啦，哎，我是幸运之星呢，北西啊，我咧食到就食到，啊，毋过就啊，毋过制作单位无同意啦，所以我来过来啊，因为伊可能是订报，订报吉祥物啊！嘿，就是恁队的订报。镇队之宝，对对有对，可能有可能哈，今日加油啦，拢是安尼加油加油！是啊，这隔壁是田哦，的，这个博婷哦，博婷，臭豆腐的头家啦，嘿，他老位头全台家。湾臭豆腐伊上有上好的，顶届我加油加油！好，欢迎您呢！来，换咱这队鱼队的哦，是来队长是 TV 啊 TV 啊，TV 啊来啊，TV 啊，你上少年吼，在内底，TV 啊，你有25岁无？ 23， 23，你个吼有少年无？少年来，咱即摆先管先介绍者，有换人哦，我一个吧，两妹个。妹无来，小妹邓去，美国去美国啦，讲较紧的啦，什么邓去？TV 国，啊，去去读书啊，是去拍球。拍球，去拍球啊，是啊，即摆换2位对无？好啊，甲介绍一个，这是我的
队友，队友，拍球的队友，嘛是拍排球的。嘿嘿嘿，啊铁棍朋友，小弟，啊，伊是卖朋友。嘛是朋友，是就拢是朋友。你平常时要讲话拢遮冷静吗？啊，因为是台语啊，所以我想比较慢。哦，我讲哦，今日爱说你爱想个足紧的哦。哎，我吼 OK，，把握一个。啊，恁顶届奖金偌济？顶会4000块。诶，嘛是袂歹有摕呢。到奖金就袂歹啊啦，是比隔壁较好啊。不要紧，尽量讲，咱若唔知，咱尽量讲，吼。好，欢迎您咯，一定拢爱加油。好，今日介绍咱的台语国文老师。是，跑车欢迎来王秀荣王老师。大家好，我是秀荣。若要水食果子，若要巧讲台语，台语传承有意义，哪做台语人愈水。哦，尽量讲台语，人会变水哦。好好，今日去咱的第一回合斗阵抢擂台。全家有智慧，讲台语100万。这季拢总有96组家庭参加，比赛分做初赛、复赛、决赛，只要过3关，就法度进入最后的冠军赛。伫咧冠军赛胜出的家庭，就会当摕到奖金100万，100万的奖金哦！大家爱加油嘿！抢擂台，哎呦，哦，要安怎抢？甲大家讲一个。是，这回合吼，咱就是每队有4个人嘛。咱4个人嘛。嘿，啊，每一个人拢有机会都来回答。哦。啊，落来了一遍都要回答2题啦。2题。嘿，啊，一题4000，等于一个人就要赚8000，4个人就是32000哦。哦。32000，每一个人拢有2题机会哦。加油哦！好，当然选第一位，先把分数扭起来，迄个人哦。好淘汰，好淘汰。今嘛讨论看哪一位要抢擂台。来哦。好来。谢你哦。找到了，嘿，谢你。好，谢你。来。好来，俗语会记哩哦。加油哦！我要来啊。好。来，咱请问第一题几个字？这题有6个字。6个字哦。来，咱先请出题。来，请看。哦，看清楚哦。哎呦，伊咧创什么呢？哦，讲话，来，咱请抢答。对着。看有无？无是毋是？不要紧，我甲恁提一下好唔好？啊，真爱真好。一定爱，我就是要送阮好运啦。来哦。好，来，第2，咱提示。哦，生。生什么会有6个字的哦？什么生，然后什么？嘿。好，来，搁提哦。来，搁来提一字。哦，来。袂生牵拖厝边。是袂生牵拖厝边，对唔对？对。啊，不过讲会出来，较实有影就是袂歹啊。袂歹。不要紧，咱3位加油，我搁来提一个哦，搁一字哦，真重要的哦。好，来，搁提一个。哎呦，袂生什么好什么？哦。来，袂生囝生好名。哦。袂生囝。足有把握的感觉哦。来，老师伊的答案安尼对唔对？对，正确。袂生囝生好名啦。好，一般就是讲囡仔生出来啊去报号名啊，较搁报户口啊，所以伊这就是迄款顺序倒兵生啊，就是讲伤过着急啊。咱一般来讲，像即款就是还袂做的，也是无迄款情形啊，你搁想要做，咱会当讲去食下大愿，也是讲食无3杯用菜，就要上西天，也是讲未上3寸水，就要爬冷泉，迄拢是咧讲你的顺序拢唔对的，嘿，多谢。来，第2题，请问几个字？第2题有7个字。7个字哦，来，咱先出题。请看影片。是来看，是讲啥啊？有无？哎呦，哎呦，是来，咱请抢答。对。应该安尼看较唔知影啦。伊是坐咧什么所在哦？是啊，正中哦。咱提第1个字好无？好啊。好，来先提第1个字。哦，中加还是加拢会使。嘿，是什么会咧？好，来哦，看清楚哦。过来第2字好无？弄顶头啊，弄顶头。第2个字。哦，大是什么会加大？什么加大，还是什么加什么大？什么加大呢？无吼，好来，我提一个哦。
好，来，搁提一个大胃，什么胃？哦，这真重要，拢讲出来呢。什么鸡？什么大什么大胃？哎呦，哦，无好，继续哦，我等下甲恁提到完哦。提到上尾要剩一滴啦，嘿嘿。好，来，咱搁提一个。啊，青鸡。什么青鸡？什么大胃？大胃。嘿，你无看眼啦？系啊，哈哈哈哈，安尼，哈哈哈哈，不要紧哦。哎呦，大鼻哥，欢喜亲家坐大位哦。哦，真欢喜的感觉哦。有啊，有咧笑哦。来，老师伊安尼讲的答案对唔对？对。哎呀，真可惜啦哈。对。不过甲大真成。有人知无？唔知，来我搁提一个哦。好，来搁提一个。超什么位？哎呦，草地亲家坐大位。哦，草地亲家，来老师伊安尼对唔对？对，这个。咱咧图内底一般这是食鱼道嘛吼，是啊，伫中迄个正中迄块，咱叫新娘道，啊，应该大家拢穿甲足红的，啊，毋过伊就是穿伊平常时咧穿的衫，迄色彩无色水无遐显。啊，搁第一顶，咱像咧做田的迄款帽啊，所以伊是为草地来的，吼啊，毋过咱即句俗语是讲，伊为草地来，你看伊爽爽，看伊戆戆，毋过毕竟是来者是客，咱爱对待伊爱好礼，所以即句是咧讲，咱爱做一个好主人，啊，对待别人嘛爱较有礼貌一个，啊，即款毋是干那亲家，有当时会讲草地亲情坐大位，也是草地母牛坐大位，拢会使，嘿，多谢。不要紧，拢有人两队开始啊。有两队开始啊。哦，来，咱先看一下分数。是。看阮的飞队。飞队即嘛有4000，恭喜。啊，咱组队咧。啊，即嘛爱心一粒，加油哦。不要紧，等下分数就来啊啦，哈，咱几队咧？哦，有4000哦。哦，袂歹。啊，那咱鱼队咧？嘛是爱心。不要紧，等下就会来啊哦。加油。好，还后手阁有3位，对啊，免紧张。好，每场拢有机会。来，咱今日来换单。好，来，要来啊！加油哦！咱问一个，这题有几个字？这题有10个字。10个字哦。好，来，咱请出题。请看一片。哦。哎呦。你是创啥？哦。哎呦，伊摕物件。哎呦。哎，你片我嘛片。哦。哦哟。爱心呢。嘿，来10个字，咱请抢答。哎，无人要答。第一个，咱拢无要叮当，即马拢已经做惯势啊。哦。来，我甲恁提一个哦。提一个。来，咱提第一个字。哦。这个是改，伊就是单个的一个，啊，咱台语叫做个啦，一个。哦，一个。哦，单个一个嘛是一个嘛吼，是。好来，唔知影是唔是？咱过来一个哦。第二个字会提示啊，这有提时间无提示要安怎？好来，唔知影吼，我搁提一个哦。好，今嘛开始有两支胜利啊，我提示哦。好来，搁一个来。哎呦，哦，什么调？什么调？什么雷？什么啊？个？系啊。哦，是知影无？唔知。啊，唔知，我过来提一个哦。来，咱搁继续提一个。是。哦，这里会使读眼。哎，咪使读。好来。来经济经济袂灵经。哦。哎嘛唔对啊。你好迄字讲一遍，来。经来经去经着一个灵境。哦，经着一个零景尔哦，啊，敢有减一字吼，是不是？好来，老师伊爱答唔对唔对？对。哎呀，不过你有提出淡薄啊，你这方向是非常嘿啊，甲3位搁有帮助到哦。来，有无？有无？有无？无，我搁提哦。搁来哦，差不多啊，差不多。好来，咱搁提一个。哦，是对哦，景点咪甲恁讲的，嘿，什么对啊？景着一个花心叶，花心叶，好来，老师伊安尼讲对唔对？你有听答案吼？对唔对？对唔对？对。哎，中啊，2个扣掉啊！小军，咱的机会来啊！扣掉啊！咱的机会来哦！阿叔捌听过无？无，我应该会使。好，来，来，要搁提一个无？要搁一字吗？好不好？来，咱搁提一字。嘿，好，零掉啊！重点甲恁讲啊哦。
他多啊，鸡块哥你袂使个有啊，你袂当有啊，对啊，你无机会啊，后这两位，好来，小君，拣啊拣到一粒，迄个梨啦，是梨，拣到一个，安怎形啊？嘿啊，你两个头拄咧讲，你拢无咧听。嘿啊，甜，吼，伊讲甜。哦，拣到一个甜灵影。来，老师安尼对唔对？对。哦，阿瑟，大家都有机会哦，你是啊。美丽。啊，搁一个咧，嘿，伊要搁一个你啦，搁一个你哦。好，来，咱搁一个你。啊，重点拢互你啊！拣，什么着？什么梨？什么灵影？什么灵影？拣到一个爱灵影，爱灵影，爱灵影，水灵影，水灵影袂歹。哦，好来，我真正知，你知。是，不过无机会，你无机会啊吧？系啊，无机会啊，伊知不知影是不是？好来，拣到一个白灵影，一个水灵影，一个白灵影，水灵影，毛地灵影嘛拢出来。系啦，白灵影嘛。老师，因安尼卖灵影敢对？到底什么灵影？答案是拣到一个卖灵影，对，爱卖嘛。卖啦。所以伊意思就是讲，一般灵影是较唔值钱，啊，佮是迄果子打咧卖，所以是一个番仔尔。啊，你平常时你条件遐好，啊，拢唔价，啊是讲即个拢放落，最后拣到的颠倒，唔是大富大贵，是干那遮歹命爱去卖即款番仔的生活安尼。所以拣到一个卖灵影，爱用动词。好，来，咱即摆几个你？后一个是10个你，10个你哦，6个你，哦，6个你哦，加油！愈来愈简单哦。系啊，有解哦。好，来，咱先请出题。哦，哈哈哈，哎呦，好，来，咱请手答，应该真简单哦。是，知影无？我提示哦。好，来，咱第二提示。哦，什么话？哦，来，哥哥。台湾是音卡啊，音卡什么？音卡吧。哦，来，老师伊的答案嘛，你对唔对？对，就卡。好，咱先解释一下，因为这是咧讲1980年代，就是差不多民国69年到78年，迄当阵规个经济起飞，啊，所以咱有足侪建设啦出来，啊，趁钱也好趁，股票也是啥物拢有，所以就是因过卡北，咱一般卡北就是脚踝迄个所在，咱拄则迄个岛是到卡岛啊，迄个愈侪钱。然后咱以前69年迄当阵是无台北101，吼啊，所以迄只是一个意象，就是讲即句俗语自古早到今，拢是形容一个讲你若会当去趁钱，吼愿意做。甘愿做牛免惊无力通拖，台湾钱阴卡目，啊，大家爱较骨力拍拼的。是，好，谢谢老师。哎，不要紧，两题拢出完啦哦。对啊。好，咱即马先来看咱全部的分数。好。来，先看飞队。飞队就要8000。哎，开干的啊啦。对啦。啊，阮做对咧。爱心嘛，加油。不要紧啊，等你分数就来啊啦，咱几队咧？记住4000咯。哦，袂歹，嘛开始啊吼。啊，咱鱼队咧？鱼队嘛是爱心，加油。等你咯，奖金要等你咯。好，不要紧。咱搁有嘛，后续两位哦，来今日换人。来，队长拢起来，吼，3位队长就差一个吼。好，来咱看一个哦，来这第几个哩？这有7个哩，7个哩哦，来咱请出题。再看一片。哦，真足看哦。哎呦，这杯小朋友，哎呦，哎呦，来，咱请唱答，知影通试哦。男仔再试啊！来，这句俗语定定会讲，伊敢知是啥物咧？加油！好，来咱看一个哦，来这第几个哩？这有7个哩，7个哩哦，来咱请出题。
再看一片。哦，斟酌看哦。哎呦，哦，这杯小朋友，哎呦，哎呦，来，咱请抢答，知影通吃哦。男仔再吃啊！哦，来来来，来。袂学行着先学飞。哦，袂歹啊。学行就先学背7个字。多谢哦。嗯，是，来，老师伊的答案，安尼对唔对？厉害厉害厉害！讲袂前学行，先学飞，袂前夜景想挽归。哦，意思就是讲，伊安尼还袂做，赶快去想，甲咱谈多迄条足共款的，就是迄个袂生囝先好命。毋过因为这句话，咱有当时俗语会当变来变去，无改变伊的意思，所以伊拄则讲袂前学行，就先学飞，迄嘛是甲顺势倒边。用搁有就是讲，去想过远，无去做实践的力量，无实在安尼，所以这条是会使的。3位，咱加油哦！加油哦！好，来第2题，几个字？第2题有6个字。6个字，来，咱请出题。哦，哎呦，搁挂一支什么？哎呦，是，好，来，咱请抢答。不要紧，唔通看我来，唔知我来提，好嘛？可能互你想起来哦。好，来，咱第一个字提示。哦，啊，这只是啊。啥咧？想到再来，试哦。想到请手答无？好，那不要紧哦。来第2个哦。来第2个字。哦，哎呦，来请手答，知影这个哦。来，是啊，眼水皮。对，这个就是讲伊翘起啊，毋过伊的喙杯，共款个是定定硬硬。毋过一般咱就讲鸟喙尖尖会去毒人，所以就是较有攻击的能力。毋过喙伊是咧捞物件食，所以伊其实是圆圆，无啥物杀伤力。所以意思就是讲，你就已经讲甲无路啊。翘起啊！你的喙杯佫一直讲，毋过你讲的佫是无效，无法度去攻击别人，也是去解说啥物物件。意思就是伊伫遐找理由，也是讲白菜，也是讲一寡无实在的物件。所以这句俗语是定真好用。你若伫遐黑白钱，也是做啥物代志拢会当用。其实是袂困难，袂困难看影片就。系啦，我若100万摕到时阵，我甲请恁来看演唱会。对啊，你嘛是好，伊邀请你啊。对啊。所以讲你安尼答啦。咱拢有吗？咱拢有吗？拢有，那我着100万全部，恁这四队拢做回来好无？大方，赞。无问题。好，安尼若看要搁继续互因这队对无？哦，看你啦。看你啦。我来换第3位啊。加油哦！好，来，咱今日来换人。是来，咱即马第3位，已经起来嘛，对啊，拼一个哦，加油哦！好，来，这题有几个字？这题有10个字，10个字，来，咱请出题。请看影片。哦，哎，你水内底哦，阿未请手答，阿未请手答，即马手要紧哦，来，请手答。记落，紧来。不要紧，我会互恁提啊，看恁确定恁的答案哦。好，来。要提一个无？提一个。来，请手答。来，快开始无？这有迄个，安尼，内底有迄蛤蟆是哪看袂出来？应该是这句啦。好。1减2個，蒙哪減西褲。哦，1減2個，蒙哪減西褲，10個字。哦，好，来，老师，安尼对唔对？对，这套。开始啊！咱以前农村的生活是讲台湾其实足侪都市迄款圳沟内底，拢有迄款拉以前佫无遐侪物件通食，是讲一罐2白质，所以大家拢会去客人啊，是喺圳沟内底去摸迄拉，倒来加菜。佫有以前就是衫嘛无遐济，所以有当时衫垃圾的是因着
去遐浸着水，人有当下就洗刷洗洗，啊，毋过有当下伊无洗，啊，毋过人嘛是会去讲伊就是滚生笑讲伊安尼是咧摸拉兼洗裤，啊，所以咱就是有倒句变1减2个，啊，像这嘛会当讲你食西瓜的时，啊，洗刷甲面洗洗，所以就是食西瓜挂洗面1减2个，摸拉兼洗裤拢会使。加油一个加油！好，来，咱来看这有几个字？这嘛是10个字，10个字哦。好，来，咱请出题，请看。哦，10个字哦。哦，你从哇哦有两边无共款哦。哦，来，咱请抢答，有无？两边无共款哦。对啊。要提一个无？袂。来，第一个字。来，请看。哦，手啦。哎，无唔对，无唔对，到底是手拢会使。嘿，来，买无？买无？有想法，过来第二字哦。好，来第二字的提示。哦，分，要分啥咧？是啊。哦，有无？无对唔对？来继续提哦。来，过来提一字啊。哦，春。哎，安怎有到春呢？分。甲什么春？啊，什么手？哦，过来一字。哦，分。哦，9分啊，分。哦，你算法分哦。什么分就什么春，啊，什么手就什么分。无好，过来了，过来提一字啊。哦，小分。好，知影几个手？来，老师。小分。各有春，哦，小分有春，小手各无分。哦，袂歹哦。老师伊的答案你对唔对？可能袂使。哦，因为较重要的是因的动作是咧创啥？哦，紧嘞，紧提落。来，搁提一个哈。好，来，搁提一个啦。哦，无唔对啊，就是无分啊。无分哦，哎，小分安怎春？安怎手？安怎无分？来，咱3位有无？无，咱搁提一个啊，今天要给他上不要注意哈。来，搁提一个啦。好，来，来，一起啊。小分食有春，三手就无分，三手就无分。来，老师伊安尼答，对唔对？会使。好，你若倒句要倒较水的，你爱小本食有春，爱讲已经讲小啊，后壁迄句咱是小抢食无分。好，所以你头前会有迄款小安尼你的俗言语讲起来较会水开，吼。啊，过来就是迄个小本，也是小娘拢会当讲，也是讲后壁遐小井、小抢拢会当讲。啊，毋过就是拄则迄个小本的有春，小娘的无分。一般可能咱俗语较无咧用即个的，嘿，所以拄则是较歹势。啊，毋过即个有用甲迄个动词架讲出来。较好，好，不要紧，咱有开始的，咱嘛替伊欢喜哦。是啊。好，来，今晚今日看来分数，看阮飞队。今晚12000。哎，啊那咱组队咧。毛8000哦。哎，嘛袂歹，来机队。有4000。哦，啊机队。嘛是4000开始咯。哎，恭喜！好，来后手阁有哦，唔是安尼鸟。够第2回啊。第2回啊，阮到第1名。阮到第1名，斗阵拼输赢。哦，来，咱分数讲一下好不好？是，咱这回合的分数吼，就是大家4个人拢起来嘛吼。是。啊，拢总有6题，6题吼，恁来选 A、B、C 来选，啊，选到上尾啊，看倒一队剩上侪人，啊是迄队吼。别队拢死了，剩迄队尔，就使得到这回合3万块的奖金。哦，咱嘛无把握的时阵，吼，咱就通甲风险甲分开。是。无定着对 A、B、C 其中一个。对对啊。对啊。吼，好，来，我开始哦。上个咱请出题。请问，咱会用官网花形容什么款的人呢 ？A. 海命查某 ，B. 蛮皮囡仔 ，C. 好爸母。来，20秒的时间，请选题。是山上的。是 A、B、C 要上哦准哦，阮顶边有人要选。官网花。嘿，应该是 C 吧？顶边有人要选 A， 起来 C 哦。是。哦，是海命的，还是讲蛮皮？来不及！哎，停了！
对，阮有录影存证哦。咱因为就是安尼，咱的规定者，即马大家拢徛伫遮吼，是应该大家拢对这应该拢较了，尤其唱歌的。这两位拢有咧写歌词。无唔对，是你感觉就是歌盲。我感觉是好爸母，无。哎，你徛唔对啦。无啦，我知影歌盲会就是印象中就是歹嘛。印象当中就是安尼。来问者，看啥人知影歌盲会是有什么款？哎呦，哦，来，那是我是西米呢。我要甲你问者，你捌看过无歌盲会？歌盲会有啊，我食过。你食过？对啊。你啥食？就青食。你就试看卖就对啊。哎，袂歹安尼。有味哦。什么味？味啊就。来，这两个翁仔某，恁即马伫火车尾是创啥？来麻烦这里。来，拢是演演的，所以讲应该是捌听。嘛拢听过吧？唱歌的知，咱演戏的应该是。我会记得较早中视有一出戏，嘿，歌盲会春天，啊来迄内底的女主角伊就做伊的名就足苦的，足歹命啦，嘿对，啊，就是迄部应该是这个意思，应该是这个意思，对，应该是这个意思，是不是风机？印象中有听过啦，啊，不过无确定，啊，我就是讲听无喙。大富贵，哎呦，那这个是好，啊，不过有两个蛮皮吼。我来看嘛蛮皮，你遐做蛮皮，你拄啊袂赴对吧？我拄则有问我有做兵无？我无做兵的原因就是我脚无爽快。卡麻去边那行？原来你拄啊就卡麻袂赴到就对啊啦。原来是安尼哦。啊，就歹命啦。伊是卡麻去，应该是蛮皮啦。蛮皮。伊啦，伊是蛮。咱这定报啦，啊，你是卡麻去吗？无，我是这区无位啊，天袂入去啊。哎呦，较大张。是咱这都单位唔对，咱以后嘿，咱位较大的，好不好？顶来啦。到底是 A 还是 B 还是 C 哦？好，来，咱展开答案是。主要这条歌吼是咱台湾文学界有一个苦饼丁作家，伊写这个歌盲会啊，伊有共款写足侪其他足有名的歌，比如讲这个6月望年，啊个有迄个思乡机，吼啊，所以伊这个歌盲会这条歌内底，伊特别讲歌盲会爬无芳，冷风摇动，无虚华无美梦，啥人来听痛？啊，佮有伊就写出查某人一世人艰苦的心情，到上尾句，伊就是寄望迄青春会当有人来理解伊，来找伊。毋过伊最后迄段是讲歌盲花白文文，就是表示伊的纯洁。吼，啊，佮伊规个迄个品德真好，啊，毋过伊出身伫韩文，就是歹命囡仔，啊，无美貌，无青春，所以啥人要来甲伊温顺，就是要带伊做家后的意思。所以咱其实这歌盲花，因为伊伫咧秋冬的时，伫咧溪仔边。毋是伫咧山坡哦，伊就安尼摇吼，伊是较伫咧较大的所在，啊，咱就感觉讲，就那像查某人安尼孤苦无依共款。哦，来，咱即马看者厝内底人，佫几个伫内底哦。剩什么人？来，咱即马就记两位嘛，对吧？厝内拢4个呢。拢4个哦，一样拢保持伫遮。加油啊，拼人数哈！拼人数的哦。好，好，来，咱即马来第二条。嘿，来，咱请出题。请问，台语会用田桥啊来形容好野人，啊，你敢知为什么会用桥啊这2字呢 ？A 一个好野人的名 ，B 像花桥同款有钱 ，C 真后超代志的人。你是原有的吗，老师？无，我跟你讲吼，好来。这田代表啥？就是在地，在地人像诶国外人遐有钱，叫做田桥啊。洪基，你感觉是迄落啊？超代志，真后超代志的人。因为好野人拢用钱咧做代志，有问题的代志用钱去超就好啊。台语会用田桥啊形容好野人，为什么用桥啊这2字呢？第二条，嘿，来，咱请出题。
请问台语会用田桥啊来形容好野人，啊，你敢知影为什么会用桥啊这两字呢 ？A 一个好野人的名 ，B 像花桥同款有钱 ，C 真后超代志的人。哦，好来20秒，咱请选择。哦，好野人的名。哦，真后超代志啊！嘿，超代志的人哦。好，歹势。来，今日行行。A B C 哦。对，来哦。A B C。5，没有 A B C。3、2、1，停。来。哎，桥啊！来，咱看。桥啊！咱第一个就是讲好野的人的名。对。哦，你捌听过？唔捌。你用药诶。啊，你讲啊，桥啊，就是说轿车嘛。啊，毋过可能是以前有人号这个名吧。哦。桥啊，桥啊。是啊，桥啊。桥啊。咁袂是讲好野人出门拢坐桥啊？桥啊，还是感觉叫桥啊，应该是拢较有名、较有钱、有钱有势，是毋是叫桥啊？啊，就是用边啊，阮兜有车嘛，是。无我这家叫阿桥好啊。哦，阿桥哦，有影。阿桥是安尼呢。厝的要发财，叫做阿田啊嘛，阿田啊，有内底有田嘛，咱厝里有田。对啊，因为啊，你甲看隔壁选的是参像花桥。遐尼啊好嘢嘛吼，好来，你是乱用的吗，老师？无，我跟你讲吼，来，这应讲吼，咱国父咧迄个革命的时阵啊，拢嘛是靠花桥啊，关钱啊，对无？甚至去到夏威夷吼。对，啊，这田代表啥？就是在地。是。啊，你在地人像迄住伫外口，迄国外人遐有钱，叫做田桥啊。哎呦，冇道理呢。我会解释。啊，那这边的就是真后超代志啊！是吗？这2、3、4、5，这边嘛5个呢。这边恁两个一家哦，有啦，拢有分开，风险拢有分开来。洪基，你感觉是迄落啊？超代志，真后超代志的人。因为好野人拢用钱咧做代志。哎呦，有问题的代志用钱去敲就好啊。全世界拢安尼，不管是北岛、欧岛拢共款。讲了有道理呢。有钱，啥物拢会。什么代志拢会当啦？有钱都 OK。对，有钱咱去敲就好啊啦。哦，嘛对咧，是。好，啊你咧，拢问着鱼，咱鱼对的，你感觉？其实吼，我唔知我头拄仔在想啥啦，啊，就一时生气回神的时阵时间已经到啊，就一直食，嘿，啊，我是想讲吼，B 吼。这个名词的来源呐，应该是先有田桥啊，才有花桥，是，所以讲 B 应该是无啊正确，无啥可能，应该是先有花桥，才有先有田桥啊，才有花桥。是因为就甲你讲好野人啊嘛，对啦，嘿，是毋是？我是安尼叫哦。你感觉是超代志的啦，有钱咱就通超啦，对无？哎，嘛是有道理的。我唔捌想过。嘿，拢有道理呢，咩啊嘛？对，有钱就是后超啦吼。看啥人因迄堆较侪人去顶面咯。好哦。好，来，咱正确的答案是。是讲，咱台湾国民政府拄过来时，其实当初有足侪华人可能去美国，也是讲有的是过番去迄个南洋遐，啊，拢做生意有赚足侪钱。啊，到国庆日的时，咱有可能就甲因叫倒来参加遐典礼，所以咱有华侨迄个事，就是讲属于中华民国的人，毋过侨居伫个外国安尼吼，啊，因拢足有钱的。啊，咱台湾在地的人是足可怜的，毋过一直到工业时代，规个世界的迄个工业发展，咱台湾嘛是对咧伫个就是60年代，差不多50几到60迄当阵开始有迄个经济起飞嘛，啊经济起飞你可能就爱起足侪厝，起足侪工厂，所以原本咱敢若靠土地咧趁钱遮的就是有做工啊，散遮的迄个人吼，本地拢足散起来。毋过伊就是卖土地，所以咱的暴发户就是叫做田桥啊，就是伊的田去卖田，然后拿花桥遐有钱。啊，迄个加一个啊，其实是咧咱台语有啊会弱化、会弱化即个名词，所以就是感觉伊是无价值的迄款人。就是有土地，较有家己的性命，啊！你安卖做工啊散，然后卖了后，
去迄厝赚的钱，因拢一个啊，就拢开了了啊，袂晓做好野人，所以就是加一个啊来讲，因是田桥啊，嘿，这是伊的由来。是无唔对，来，咱即马看用偌济田桥啊！来，咱来看一下咱的灰队，灰队剩2个，两位袂歹哦，保持落哦。好，啊，咱组队咧，组队剩1个。啊，你的名上珍贵，一定要保着哦。好，咱记队咧，嘛剩1个。哎呦，2位拢是爱保重呢。好，咱去队咧。哎呦，有2个呢。哦，袂歹袂歹，加油哦！加油加油！好，来，要第3题啊，来我要出题啊，来，上个咱请出题。请问，台语讲出锤代表代志出状况啊！啊，你敢知影这个词吼，甲什么运动有关系咧 ？A. 篮球 B. 动球 C. 棒球。好，来，进入20秒时间，请选择是篮球、棒球啊，还是动球哦？哦，选得好哦。出锤。是，尽量哦，20秒呢。时间要差不多看你要讲开，还是要安怎拢会当好。5、4、3、2、1，我骗掉。大家拢这个好。无骗到啦。骗掉。哦，来，咱即马咱讲的拢是动球。动球啊。出锤啦。出锤。是动球出锤，劈杆。哦。什么杆？来。劈杆。中文啦，啊卡劈起安尼。你知影你即摆咧录影无？你发语时这大声。最勇敢的哦。劈杆了呢。是，哦，这你捌听过？嘿对。袂歹，查甫囡仔应该是。嘿啦，有咧耍的就较了解。好，啊那咱。亮亮啊！亮，你捌听过无？我因为唔是有迄豆啊安尼，啊你的樱桃，啊伊的骨头嘛，有当时啊无用好的骨头劈杆，对，所以应该是这个被弄的感觉，就是在用。弄一个歪去安尼。是，安尼足简单的，你们安怎？看嘛是咱提早下班，还是因继续算安尼啦？好，来，咱来看一下正确答案是。B。主要就是这个词的故事哈，伊就是迄支球锤，吼，咱算个动球，也是有人讲弄球，也是输落球拢会使，啊，就是凸起，就拿骨头凸轮安尼，就是串起安尼哈，所以就是照字面，咱就知影是动球迄支球锤。拢真牛哦，继续哦，3题哦，好，来哦，来，上个咱请出题。请问台语讲的火车头，就是火车站的意思。啊，你敢知为什么用头这个字咧？A 是大型发展的交通方式 ，B 代表地点甲伊的位置 ，C 用火车第一节的车厢来统称概称。哦，好，来，进入20秒时间，请选择。哦，一个火车头啊，是讲哦，是先发展的交通方式，是，嘿啊，是讲表达讲地点甲咱的位置伫倒位，是，哦，也是讲用火车的第一站的车来个号这个名啦，是啊，是，好来讲，4、3、2、1，停，来。每一个所在拢有火车头嘛。对啊。到底是安那？咱这个是讲诶发展的交通工具。嘿，大型发展的交通工具啦。是。因为我住咧头城，迄就是宜兰第一个火车头开垦的地方咯，叫做头，所以我又是。头城。我住头城。是。所以头是大型的意思。大型的。来，换咱这边的。来。你捌听过火车头这个讲法？因为火车头应该算讲是一个城市上热热的所在，是，吼，啊，所以你讲阿要淡倒用，伊讲啊淡火车头，我感觉伊是咧讲迄个所在，迄个地点。哦，有当时咱会讲地头前所。哦，地点嘛，地点哦。啊亮嘞。因为火车头呢，就是大家讲啊，因为火车一站这么大站，啊，火车头刚刚就是上头迄个，就是有一个领头羊。的感觉，所以我感觉应该就是讲迄个地点，迄个意思，就是讲啊，你讲迄个所在较明确，大家较知影。这题若结束，马就剩2队，无就是拢再见。好，来咱来看啥人的再见哦。哎呦，来咱正确的答案是。
这个用法足济，那真正大家有兴趣，就是去商用书店查。啊，咱以目前这个题目，咱可能定会讲，啊，这头互我做，迄头互你做，吼，就会分一个所在安尼，啊是讲迄搭即搭嘛是拢共款迄个意思。啊，你若头前甲倒一个名词，就是迄个名词迄个所在，所以这个火车头就是有火车迄个所在。啊，咱捷运内底有一个大桥头，就是大桥的迄个所在，吼，啊，过来就是讲啊，迄个店头。去迄个店头买一个物件，就是去迄间店买物件，所以咱这个以这题来讲，就是迄个所在的意思。即嘛2队，加油咱加油哦！3万块哦！嘿哦，好，来上个咱请出题。请问，听到一年补烫烫，不如补什么什么这句俗语，就知影爱开始食补咯。啊，你敢知影空格啊这2字是什么节气咧 ？A. 霜降 B. 立冬 C. 大寒。来，另有20秒的时间，请选择。一年补烫烫，是霜降，还是立冬，还是大寒呢？哎呦，哎呦，来哟来哟 ！A、B、C 哦。5、4、3、2、1，停！啊！哎呦！真紧张呢，无唔对，真刺激呢，是无唔对，哎呦，所以讲恁选的是立冬，立冬，因为即马嘛是这个时阵，咱农业的时阵，系差不多这个时阵要到啊。是啊，这个时阵，阮母啊就打电话来讲，啊，进补啊，你爱去买补品，甲囡仔补一下，甲安补一下。是，妈妈的关系，妈妈会讲。我想法较无共，因为我想法是迄个，因为咱头先有讲一个真济迄个俚语嘛，对吧？对啊，啊，伊迄拢有押韵，但我头先那个想讲。补烫烫烫烫甲当哦，唔够押韵。啊，你若霜降霜降甲无大寒烫，所以我感觉是立冬，因为吼你补烫烫补立冬，补烫烫补霜降。我是用这个方法去想的。哎呦，袂歹咧，袂歹哦。哇，好，来，咱来看一个哦，正确的答案是。咱就再会啊！再会咯。好，咱这个是一年补烫烫，不如补霜降，哈啊，因为霜降是秋天上尾一个迄个节气，啊，伊刷了特别入去冬天啊，啊，咱这个不如有伊的意思伫咧，就是讲咱代志爱做进前，好上好先甲身体听好好，你要进入冬天的时，较会当有较勇健的身体，所以咱其实足侪节气拢有咱的迄个。因的智慧内底，咱人的智慧内底，真伤心，咱这个回合拢无分数，应该拢无啊，阮献过来啊啦，嘿啦，嘿，不过咱嘛袂当安尼，来食是客，是，咱一定爱甲咱原本囥喺咱遮的钱，咱甲送限伊。所以咱即马要看因头一回合的奖金偌济吼，来看回队，回队即马12000，好，咱的组队咧，组队有8000，嘿，真好，来机队有4000，哦，啊机队咧，冇4000哦，所以讲是回队，会当甲咱去1秒达成金，哦，回队，恭喜哦，恭喜呢，同齐来去1秒达成金。1秒达成金，楼顶楼骹金一平。好来，咱即马奖金偌济？哦，即马是12000块啦。哦，上好是好好啊爸，对啦，12000块，因为敢若几秒？12秒尔。12秒尔咧，咱搁甲加10秒，冇变22秒。哦，因为咱这足紧的啦，一题唔免1秒。好，安尼了解啊哦。好来，第一位是啥人咧？来摆一摆，来哦来哦。好，速度啊！哦，来，上个咱请出题。请问应菜是楼顶还是楼骹嚟测看？好，来，楼顶甲楼骹。楼顶。好，停。暂停。哦。来。楼顶。拢总12000块的奖金，因会当摕偌济登记咧？了解啊哦。好，来，第一位
是啥人呢？来摆一摆咱先摆一个。来哦，来哦。好，速度啊！是。哦，来，上个咱请出题。请问应菜是楼顶还是楼骹来切看？好，来，楼顶啊，楼骹。楼顶。好，停。暂停。哦。来。楼顶。楼顶，伊讲的是楼顶。对啊，楼骹是啥物？楼骹啥？倒菜。哦，袂歹啊，有咧行菜市啊。是。来，上个对，唔对？正确。袂歹哦。好，来看秒数。哦，够19秒。袂歹。好，来第二位。是。来，上个咱请出题。请问 MB 是楼顶啊，楼骹切看？好，来，楼顶啊，楼骹。楼骹。暂停。对唔对？哦。啊，楼顶是啥？楼顶是。关注笔。哎呦。哦，袂歹，对唔对？正确。好，几票？17秒，袂歹。来第三位啊哦。好，来上个咱请出题。请问乌昂症是楼顶还是楼骹切看？哦，来楼顶啊，楼骹。哦，讲啊。楼顶。暂停。来，啊楼骹是啥？楼骹是啥？楼骹迄是三文鱼。哎呦，袂歹哦，拢有食沙西米啊。对。是。好，来对唔对？正确。袂歹。好，来看咱的秒数。13秒。不要紧，够有奖金哦。你1秒甲讲完，就使甲12000块摕回去啊。是，加油哦！加油哦！好，来上个咱请出题。请问四价果是楼顶还是楼骹切看？来，记得哦，四价果。楼骹。暂停。停。楼骹吼。楼顶是啥？楼顶啥？楼顶是米头果。嘿，米头果。对啦。是。奇异果米头果。来上个对唔对？正确。来看着咱分数。还够有10秒。袂还够1万块。是好，恭喜！好，来咱今麦今日去颁奖。好来颁奖。恭喜你的奖金1万块咯！哇，恭喜！来个奖杯哦！哎呀，恭喜进入决赛咯！真正拢无想到对啊，因可能家己嘛想讲无可能会对。哎呀，因为已经结束等于坐好啊。对啊。是，无唔对。啊，咱边啊，咱无好啊，咱的队友啊，咱若无对，不要紧，咱后季佫报名来参加好。反正唔拿100万哦。好，今日谢谢咱的国文老师。感谢咱的王旭红老师辛苦咯。大家有地位。讲台语100万。欢迎大家拢欢喜再会。谢谢。感谢。谢谢。谢谢老师，谢谢金帅哥，两位老师，谢谢，感谢，谢谢两位啊，谢谢风奇，谢谢。